太辣了吧！让我们欢迎以专辑《Boomerang》入围最佳华语女歌手奖的孙盛希希希。本张专辑是希希首度一手包办统筹视觉、听觉，透过专辑不止挖深自己的内心，更具有强烈的企图心。而且希希每次红毯的这个衣服也都满满的诚意，又是削肩又是露腰，裙摆开叉开到腰间，歌手孙盛希踏上红毯辣翻全场。入围最佳台语女歌手奖的蔡佳珍 ，Hitabibi 是她这几年沉淀自我的真实告解。胸前大身 V 号，身材一览无遗，搭配服装一出场就像天使降临红毯。台语歌手蔡佳珍要三度角逐台语女歌手。红毯上我们欢迎是以单曲 Etiquette 入围最佳编曲人奖的 OZ 张嘉诚，一头粉色短发，手插口袋，步上红毯，歌手 OZ 帅气登场，粉丝盯着低胸西装，尖叫声不断。红毯上，哇，已经爆炸喽！是以专辑七入围最佳新人奖的凤小岳，带着他超帅的儿子凤谦一起走上红毯，酒红色西装艺人凤小岳超帅父子档一出场，吸引全场焦点。金曲红毯比帅比美，一个比一个还有惊艳。三立新闻林清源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